方向没爬错吧？杰伦点到我们了！杰伦！因为我跟我的朋友没有买到杰伦的票，然后突然想到网上有人说要钻下水道去看杰伦的演唱会，我们大概找了半个小时左右吧，结果真的找到一条地道，虽然臭是臭了一点，但是音效还是真的不错的。要说整活啊，这一次我们真的输给了台湾同胞。在周杰伦的演唱会上，有3位没抢到票的歌迷，强忍着上头的恶臭，穿过满是金色传说的污水，愣是从下水道里爬到了场馆内部。最让人惊叹的是，环境都恶劣成这样了，他们对演唱会的位置居然还有着严格的要求。这边，看你们没听到声音哦，越来越近了。右转吗？右转是 C 排呢，我们要去 A 排左边啦。别人在演唱会听原声，他们在下水道里听搁浅。可以说，在此刻，他们真的做到了爱你孤身走暗巷。下水道有粉丝的消息很快便传到了周杰伦的耳朵里。为了表达对歌迷的敬意，他还特意多唱了5首歌。这个下水道还有朋友，真的。对，我们可能再多唱5首，要不要？要不要？最离谱的是，当歌迷听说下水道可以免费听演唱会时，下水道里居然也排起了长队。我估计主办方因为这些老六的安全问题，应该已经快崩溃了吧。从日走到夜，心中会聊到夜。要当车子离开伤心的台北，从小东路走9遍，穿过陌生人潮，来到大巨蛋。有人会买到票，有人去下水道，有人去下水道，谁会在意擦肩而过的心碎？其实也不怪台湾的歌迷疯狂，因为这是周杰伦7年后再次在台北举办演唱会。当他演唱《七里香》时，开心地向满场的歌迷喊道：“你们好吗？回家唱歌的感觉真的很棒，让全场3.8万观众直呼感动。”周杰伦的演唱几乎每一曲都能为歌迷带来不同的回忆。在常规歌单中，周杰伦插入了《一路向北》。当镜头给到陈冠希时，藤原拓海和高桥良介在那一刻合体了。在点歌环节，这场演唱会也破了纪录，观众点歌多达15首，史无前例。而且当晚的粉丝也真的会点，一开始就是王大级别的搁浅。从这首歌你也能惊喜发现，周杰伦的嗓音差不多恢复到巅峰了。还有这首不能说的秘密，我需要强调啊，这不是飘来飘去的假音。周杰伦在高音部分的发挥，对比这2年的自己，堪称医学奇迹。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，喜欢的朋友记得关注，我们明天见。